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制定了一系列的地方性法规，切实保障各民族语言、文化等权利，制定自治区语言文字工作条例，充分保障各民族都有使用和发展自己语言文字的自由。新疆少数民族语言文字在司法、行政、教育、新闻出版、网络等领域以及日常生活中得到广泛的使用。制定自治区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条例、自治区维吾尔十二木卡姆艺术保护条例，有力地促进了各民族文化艺术瑰宝的传承发展。目前，维吾尔木卡姆艺术、柯尔克孜诗诗玛纳斯被列入联合国教科文组织人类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作名录，其他的非物质文化遗产被列入国家级名录83项，自治区级名录315项。